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最近的天气越来越冷，大家一定要及时增添衣物，预防感冒。冬天是感冒咳嗽的高发期，再加上冬天的雾霾比较严重，空气质量不好，而且空气的水分比较少，比较干燥，会导致很多人咳嗽。如果你仔细观察，在冬天咳嗽的人明显比其他季节的人要多。我家宝宝每到冬天都会咳嗽，宝宝咳嗽我一般都会给他买一些咳嗽冲剂来喝，因为孩子的体质比较弱，如果动不动就吃药打针，那对身体伤害很大。不过这2年我家孩子不会咳嗽了，因为每到冬天这个时候，我都会做这一道苹果香橙热茶给他们喝。到冬天隔三差五喝一次，可以很好的治疗预防咳嗽。只要你不是遗传性的咳嗽，像普通的咳嗽，这一款食疗茶饮具有很棒的效果。采用食疗的方法比吃药强多了，今天就分享给大家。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首先我们准备香橙、柠檬、苹果。苹果我用的是这种冰糖心的，煮出来的口感比较好喝。第一，苹果中的胶质和微量元素弱，能保持血糖的稳定，还能有效的降低胆固醇。第二，在空气污染的环境中，多吃苹果可以改善呼吸系统和肺功能，保护肺部免受污染和烟尘的影响。第三，苹果中含的多酚和黄酮类天然化学抗氧化物质可以减少患疾病的危险。第四，苹果持有的香味可以缓解压力过大造成的不良情绪，还有提神醒脑的功效。第五，苹果中含有粗纤维，可以促进肠胃的蠕动，协助人体顺利排出废物，减少有害物质对皮肤的危害。第六，苹果中含有大量的镁、硫、铁、铜、碘、锰、锌等矿物质，可以使皮肤细腻、润滑、红润、有光泽。第七，苹果中含有丰富的苹果酸、鞣酸等有机酸，有收敛痢肠、止泻、抗菌、抑菌的功效，能抑制肠道内的有害病菌，促进肠道排出毒素，防止便秘。苹果中含有丰富的有机酸、膳食纤维和粗纤维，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肠胃的蠕动，帮助人体排出毒素和垃圾。苹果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果胶，可以使大片松软，经常吃苹果可以防止便秘。接着再准备一个柠檬，柠檬酸具有防止和消除皮肤色素沉着的作用。中医认为，柠檬性温、味苦、无毒，具有生津、止渴、去暑、安胎、疏泄、健胃、止痛等功能。吸烟者要多吃柠檬，因为他们需要的维生素 C 是不吸烟者的2倍。柠檬热量低，还具有很强的收缩性，因此有利于减少脂肪，是减肥的良药。柠檬还可以防止心血管动脉硬化，并减少血液粘稠度。柠檬汁加蜂蜜对治疗支气管炎和鼻咽炎十分有效，甘定润肺，酸定消渴，开胃解酒毒，美白润肤，降低胆固醇。柠檬还可以去痰，而且去痰功能比较好。将柠檬汁加暖水和盐饮用之后，喉咙积聚的浓痰就会顺利咳出，十分灵验。感冒初期的时候，也不妨用柠檬加蜜糖冲水喝，可以缓解喉咙痛。再准备一个脐橙，脐橙可以止咳化痰，比陈皮还要强。如果患有感冒、咳嗽、食欲不振，选择用陈皮泡水也是有一定的治疗效果。第二，可以提高免疫力。脐橙中含有多种维生素和氨基酸、微量元素等营养成分。脐橙中的抗氧化物质是非常高的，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经常吃，对免疫系统也是有一定的增强作用，可以帮助伤口加速愈合。特别是经常吸烟的人，应该多吃脐橙。第三，可以消脂养肤。脐橙中的维生素 C 含量是非常高，
这应该是大家都知道的。因为脐橙的水分含量也是非常高，可以让皮肤保持水润，非常爱瘦美的人喜爱。同时吃脐橙也有消脂瘦身的功效。第四，可以恢复体力。脐橙中含量非常丰富的果糖可以帮助身体补充体力，特别是运动后吃脐橙效果更加明显。当然也可以把脐橙榨汁来喝，不仅可以解渴，还能恢复体力。第五，可以保护血管。脐橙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胡萝卜素，能够帮助促进血液循环，再加上类黄酮和柠檬素可以软化血管，对胆固醇和血脂也有一定的降低作用，所以平时吃脐橙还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第六，脐橙中有多种矿物质元素，对于缺铁性贫血有一定的预防作用。因为维生素 C 对铁质是促进吸收作用，所以月经期间也可以吃脐橙来调理身体。第七，可以降低患胆结石的患病几率。脐橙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从来都是许多人士喜爱的水果。对于他们来说，经常吃橙子还有个非常惊喜的好处，就是可以降低胆结石的发病几率。脐橙和苹果，我们只需用半个就够了。柠檬也是，只需要用到半个就可以。柠檬去头去尾，然后切成薄片。切好了柠檬，把柠檬籽去掉。接下来再准备5克红茶。红茶有温热的特征，寒性体质的人经常喝红茶，可以利于温阳散寒，冬季饮用有利于提高抵抗力。每天饮用红茶还会产生大量的抗病毒干扰素，可以有效帮助人体抵御流感。红茶还有养胃暖胃的功效，也非常适合胃病患者饮用。红茶经过发酵烘制而成，茶多酚在氧化酶的作用下产生氧化反应，这些氧化有助于促进人体消化。接下来把脐橙、柠檬、苹果全部放入锅里，准备好的红茶叶也放入进去，再加入适量的冰糖，然后再加入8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按蒸煮的键煮上10分钟左右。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非常感谢你的支持。10分钟之后，这一个苹果香橙热茶就煮好啦。然后我们把这些汤汁直接装入杯子里，就可以直接喝。一般的普通咳嗽吃3到4次就可以治好，家里有孩子老人的不妨试一试。经常喝这道汤可以止咳化痰，比吃药强多了。冬天天气的原因导致孩子比较容易咳嗽，别只会去医院吃药，试试这个美食汤，做法简单效果好，比吃药强多了，千万别错过哦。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